场合应该要交给我们的干话王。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南部四兄弟加一北部。耶！好，因为我们是37届，对，然后我们是现任的大一，对，然后自介一下。好，我是37届教学副司聪。好，我是37届活动钟正文。好，我是37届温书赵成飞。我是37届公关李维。然后他是37届文书马维章。现在开始，大家就是有点快忘记自己的职位了吧？还是没有好？你刚刚讲的有点卡卡的。好，那刚刚学长好不容易让我们放松下来了，我们现在要把学长好不容易造成这个氛围，把它破坏掉，对不对？来首嗨歌。好，我现在压力很大，跟孙海云一样。好，再来这首。好好好好好，那再来这首。好。再来这首 The Marshall The Marshall Tucker Band 的 Take the Highway。
妹妹啊，啊，今天据说那个天空上面有难得出现的星座叫闪极座，哎，那你要不要去看一下？啊，真的吗？太特别了吧？那走啊，我们直接走，直接走。啊，不是，啊，你这样出门没穿裤子能像吗？啊，真的吗？太特别了吧？那走啊，我们直接走，直接走。啊，不是，啊，你这样出门没穿裤子能像话吗？哦。出门前都不打理一下自己，乱七八糟哎！哦，啊，可是我就最近正值及笄之年啊，就裤子都穿不下，我都变胖啊。哦，好了，算了算了算了，那我直接即兴变出一条裤子给你看。哦，你真的很即兴耶！哦，拿去啊！我跟你说，拿去哦！我跟你说，如果是你，我就疯掉。拿去哦！每次走出门啊，就没穿裤子，有多夸张？哦，跟你说，如果你以后还是一样，然后25岁还是一样找不到裤子，你就完蛋了。25岁、啊、没关系，反正 25 never five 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你看这喽，觉得没关系啊。哦，好好好好，废话不多说了，那个冰箱最近有买一个新的牛奶哦，我们就带几瓶牛奶上山去。哦，好好好，走走走走走。哦，哎，好像到了，好像到了。哎，妹妹啊，你现在看这个天空上这个蓝星之夜，那你心里有什么感觉？我真的觉得我心急如焚啊！哦，太兴奋了啊！刚才不是带那牛奶，要不要赶快拿出来喝啊？哦，好好好好。好，来这个牛奶。哦，真的吗？等一下，刚才怪怪的，又好硬掉了，硬掉了，这玻璃都硬掉了。你有什么突然讲台语啊？都给你喝了。好了，我喝一口看看。哎，这个玻璃真的硬掉了。哦，真的，对啊，这玻璃硬的。37届王来正学长、郑嘉轩学长、黄冠宇学长带来的《Really the Years》。